窗外大雪纷飞，冰天雪地，女人却躲在帐篷里悠闲惬意，烤着炉火，吃着美食，度过漫长的冬季。这天，小美独自来到寒冷的弗雷尔卓德营地，这里所见之处都是厚厚的积雪，麻溜的在地面清理出一片空白。喜闻乐见的露营生活也就正式开始。由于是一个人居住，所以帐篷的面积并不需要太大。将主体框架对接好之后，便可轻松将旗帜棱起来。而为了能全方位欣赏到外面的雪景，小美更是将所有帘子全部拉开。将帐篷顶部的积雪敲落之后，也就可以开始点燃炉火，给室内提供热量。而趁着炉火燃烧的间隙，其他露营装备也要全部摆放到位，铺上一层保温防潮的垫板，再把毛毯也安排上去。晚上睡觉用的床铺就轻松搞定。这画面实在是太精彩了，真想驱车到现场看看。说到车，最近我在瓜子二手车上买了台比亚迪，只花了9万多。现在新车掉价快，上瓜子买二手特划算。年底瓜子有100亿补贴活动，5万多就能买奔驰、宝马、比亚迪。瓜子每台车都经过官方专业检测，可以试开3天。要是有旧车，还能放瓜子拍卖。买卖二手车上瓜子就对了，赶紧点开评论区看看吧。将所有物品整齐归纳好之后，终于可以坐下来好好休息一下。此时炉子里的煤火也燃烧得正旺，小心地端进帐篷内，那么就可以开启一天中最幸福的干饭时刻。从这架势不难看出，晚餐的内容绝对是不简单。麻溜地调制出各种酱料，再搭配一瓶8+1，简简单单就能吃上一顿美味的韩式烤肉。将五花肉烤至两面金黄，香气也顿时弥漫了整个帐篷。不得不说，在这样一个极寒的天气之下，躲在温暖的帐篷内吃着烤肉，喝着小酒，没有烦恼也没有压力，是多少年轻人梦寐以求的生活。等到吃饱喝足之后，小美赶紧将煤球炉放到外面，拉上帘子让室内保持温暖。接着再换上一双凉快的拖鞋，并拿出自己最爱的粥烤，开始享受这惬意悠闲的露营生活。当然玩累了也可以瞬间秒变为电视，躺在床上看看电影追剧，这小日子过得简直不要太爽。而随着时间悄咪咪的来到深夜，小美肚子里的蛔虫也再次发出尖叫，趁着煤火还没有熄灭，再次将其端进帐篷内。夜宵生活赶紧搞起来。别说，你还真别说，这小烧烤整的还真是不错。看来小美是个吃货，这件事也是板上钉钉。一顿美味的海鲜小烧烤下肚，也是时候让自己进入梦乡了。次日一早，大雪依旧没有停止，而且随着时间的推移，还在慢慢的加剧。先烧点烫水暖暖身体，接着再起油烧锅，给自己制作一顿美味的早餐，将其煎至两面金黄，便可开始享用。此时外面的暴风雪越来越大，长久停留显然不是明智之举。雪景虽然很美，雪天露营也非常的刺激，但安全问题绝对要时刻谨记。所以在早餐结束之后，小美赶紧收拾装备，结束这刺激而又解压的露营生活。